目前位于高雄小港的洲际码头，可以感受到现在到了下午之后呢，风雨状况又越来越大了，可以说是用强风暴雨来形容。因为呢，可以看到在我后方的树啊，几乎是可以被说吹歪到45度，而且这个风不断的吹下来，可以说是有可能等一下会直接被吹倒的状况。一整排树呢，原本都是直挺挺，现在是直接被吹歪。好的，记者现在已经被强风吹到是站都站不稳的状态。那可以看到呢，在我旁边，甚至连红绿灯都是可以看到说有微微的左摇右晃，就是因为现在山陀台风来袭呢，我们可以看到在高雄小港区洲际码头这边强风暴雨的状况是相当的明显。那可以看到呢，也因为呢这边是码头的原因，稍早呢也有民众是发文在网上表示呢，这个码头疑似是因为有海水倒灌造成淹水的情况。虽然呢现在山陀的台风路径还是相当的诡谲，登陆时间、登陆地点都不断的在改变，但是民众千万不能轻忽这个台风的威力，因为强风暴雨的状况越来越明显，在家防台的准备还是要做好，没事千万不要出门。